领跑全新401，这是本工作室的第一辆工作车，它的工作室已经使用了2000公里。我们用它来拍摄，我在车里写过稿，工作室小伙伴平时也会开着它出去转转。它穿梭在第一天开通的深中通道，行驶在高峰期的大运天地，也在地库转角遇到过爱。也正是因为它是工作车，开传统燃油车的小伙伴用过它，开各种新能源的小伙伴也用过它。Hello， 大家好，我是帅 K， 以下是领跑401和我们的故事。作为一辆工作车，能加油很重要，非常重要，尤其是对于很多时候说走就走的工作行程来说，等一辆纯电车补能是我们接受不了的事情。那不过这辆车啊，这2000公里以来的用车情况啊很有意思，它只加过2次油。是的，2000公里只加了2次油。那除了开去长途附近的城市，这辆车在深圳市区内的使用几乎都是纯电。全程极限纯电模式下，出发时表显续航242公里，实际行驶48.1公里后呢，剩余表显202公里。全程燃油优先模式，加满油不馈电的情况下行驶100公里，100公里油耗7.28。这和我个人的使用习惯其实是差异比较大的，因为我无论是开理想还是开问界啊，我基本上都是燃油优先，把它们当成纯油车去用的。而工作室小伙伴其实呢是把它当成了一辆纯电车去用的，只有需要长途的时候才用油。这样做的好处很明显，用车成本是真低，且能满足我们说走就走的需求。增程这个技术啊，几年前还被很多人说成脱裤子放屁啊，也许技术上它并不先进，但体验上是真的加分。而且因为是增程，它对我们的使用还有一个很大的帮助，对外放电。这对于外拍来说几乎是一个刚需功能。其实对外放电并不是什么稀奇的功能，那不少纯电车也有，但增程就能让我们在使用这个功能时完全没有顾虑，不光是情绪价值，更是使用价值。那作为工作车，装载能力也是我们比较看重的。工作车日常啊，基本就是2个人坐。领跑401作为一辆轿车，在这种情况下真的很能装。无论是外拍的摄影灯还是行李箱，总之呢，我们的拍摄需求和乘坐人数来说，这辆车的装载能力是绰绰有余的。那除了工作，日常用下来还有一点很重要，就是人车交互这一部分呢。实话实说，因为我几乎把各个品牌开了个遍，对于我来说，领跑确实没有太惊艳的地方。但是作为新势力品牌啊，领跑的智能座舱在车机部分依旧给常年开燃油车的工作室小伙伴留下了很不错的印象，一些我已经习以为常的智能化体验。对于没怎么接触过新能源品牌的消费者来说，还是很印象深刻的。比如领跑的备车功能，在你正式出发前，你可以通过手机来调整空调温度，并且可以直接设置好目的地，这样你上车以后，车辆就会处在一个你设定好的温度，并且直接出发即可，无需再设置导航。这个功能非常的好用，也是我们对领跑印象最好的一个智能化功能。那像是面对狭窄车位时高频使用的挪车功能，以及手表控车，这些使用功能呢，领跑也都具备。这些功能在工作室不同小伙伴的视角中评价非常不同，有人觉得习以为常，有人觉得我靠牛逼。我相信呢，随着时间的推移，会有越来越多的消费者对于车的智能化体验有更高的要求。人本质上都是懒的，如果你的车能自己往前开一点，没有人希望小心翼翼地打开车门挤出去。那这辆车用的人越多，自然而然发生小意外的概率也就越大。401这段时间呢，发生过1次小事故啊，就是在地库对方逆行导致2车贴，对方全责。我们也算是感受了一下领跑的售后，整个过程还是比较顺畅的。报保险，把车送过去，大概3天左右的时间就完成了维修，效率还是不错的。总之，领跑401作为工作车，在这2000多公里的初步使用中，我们一致认为它很好的完成了一辆工作车的使命。日常用车成本低，长途用车没焦虑，基础的智能化体验也都有。在发生小意外以后呢，保障也很好，能够很快复位。这辆车在这段时间的使用中，就是一个可靠的工具，需要它的时候不掉链子，用起来也比较舒适。也许在网上啊，动辄30-50万的国产车流量更高，更加吸引眼球。不过对于车这个品类来说，我很开心能够看到国产品牌在不同价位段全线崛起。领跑官方对于品牌的定义呢，是一个高品价比品牌，在保证品质的前提下，尽可能靠近成本定价，这样呢，大部分人都能消费得起，
对于我们工作室来说，意味着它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而对于刚上班的年轻人来说，也许意味着上班不用再挤地铁；对于一个家庭来说，也许意味着接孩子不用再淋雨。领跑另一款车有句广告语我很喜欢：年轻人更理想的家。车确实只是一个工具，但它是一个能承载很多的工具。不是厂商把车包装成了第二个家，而是对于很多人来说，车确实称得上是家的一部分。OK， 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请到点赞、评论、投票、转发。我是 JK， 祝各位好运，我们下期不见，拜拜。